大家好，今天跟大家复盘牛哥 S 队资料片使命召唤第6关鹰巢的过关攻略。这一关开始仍然是我们只有3个人，贝雷帽、狙击手还有工兵，我们用工兵来做人肉诱饵，院子里和院子外面这一个敌人给它固定下来。但是这一刻并不是要先干掉这几个人，而是先干掉别的人，比如说上面这个来回巡逻的家伙，贝雷帽上去直接干晕。我们这一关是准备0杀，所以都是直接打晕以后用手铐铐上，看看能不能拿一个高分。院子里放一个诱引器，这一关是4个模型机，4个飞机破坏掉就可以了。任务不复杂，但是这个地图比较大，敌人的人数也比较多。诱引器打开，把敌人吸引进去。好，让他们4个先待着，不管。工兵接力把外面这个敌人吸引过来。注意打晕了以后应该先把敌人搬走，这个敌人容易挤到一块儿，容易引发警报，所以这个要注意一下。好，现在这个小院算是彻底解决了，然后就是高处这2个巡逻的大头兵，用那个狙击手做诱饵，把这2个大头兵先固定住。工兵在外面扔石头，把院子的敌人给叫出来。然后贝雷帽敌人吸引过来。好，一个一个来。工兵在门口站一下，把院子里面那个敌人给吸引出来。然后贝雷帽给绕过去，绕到他后面。注意不要让飞行员看见啊！注意和他的视线进到院子。院子现在就剩飞行员1个了，我们先跑到最里面，然后把这个飞行员给他活捉。现在上了个围墙上面这个敌人，打晕。这一关是想尝试一下0杀哈，试试看能不能做到。好，这个敌人楼梯上面这个也给他干掉。好了，现在几个人就剩这个门口这一个哈，注意从这个浅绿色这一块过来，敌人就发现不了。好，给他打晕。
Yes. All right. Come on. Go on. Finish. Okay. Done. Come on. 贝雷帽藏在楼梯中间这个位置。好，干掉。这个狙击手还真是一个人肉诱饵的好苗子呀！把飞行员给带出来，没有他我们上不了飞机啊！好，压着他上去。注意上面这个敌人的视线啊，先趴在这别动，飞行员上，贝雷帽上。我们先跑过去，先把这个敌人视线固定住。用狙击手控制住飞行员，贝雷帽把左边这两敌人吸引过来，顺便就可以给他各个击破了。注意也是要带到安全地带啊，就放在这些油桶后面就行了，再往下走巡逻队就能看见了。故意暴露，把对面这个敌人吸引过来。好，石头敲一下他，马上发现他的同伙了。好，这两个人都给他制服。这个位置也很好，也不要往下挪了，往下挪敌人也是容易发现。这个巡逻队很可恶，飞机上面这个敌人。好，先把这个油罐车先推过来，第一个雷先布好。好，上面这个敌人给他控制走过来吧，要不然就搁到油桶跟前吧，一会儿跟着油桶一块上西天得了。放一个诱引器，然后把工兵都藏好，贝雷帽自己站在这儿，看能不能把敌人吸引过来。好，发现了，赶紧往过爬。敌人会跟着脚印走过来的。也是拼命往过爬啊，不要跑，跑的话敌人发现了会直接开枪的。好，这两个大头兵都过来了，对，都直接敲晕，靠起来。现在就是这个楼顶上这几个敌人，有一个是会主动爬下来，有两个固定岗上不下来，只会开枪，所以不要惊动这两个。先把这一个先吸引过来，放个诱引器给它固定住，然后干晕。这一块可以吸引右边一个敌人，好，吸引过来。这个敌人往过挪一点，好。打晕，也放到这个假山石背后。现在就上楼顶，楼顶这两个大头兵也是打晕靠起来。然后右边还有一个敌人，好，不断的站起来，两次吸引他到我们想要他待的地方，然后趁其不备给他打晕，也是放在石块背后。把这个油罐车推到第二架飞机模型的跟前，这个位置要控制合理，不要离得太远。
然后工兵 Yes, sir. Okay, 把地雷给放好。 Uncommon. That's easy. Okay, consider it done. Come on over. Uncommon. Come on over. Okay. Done. All right. 好， Okay. 第三个油罐车推到第三架模型机跟前， Yes, sir. Finish. 工兵也是提前把雷布好，然后两个人都离开。 Consider it done. Yes. Come on. Affirmative, sir. That's easy. Come on over. I'll be there in a moment. I'll be there in a moment. Okay. Yes. Finish. That's easy. Come on. Just leave it to me. Come on over. Uncommon. Come on. That's easy. Come on. Okay. All right. Yes, sir. 贝雷猫背一个油桶过来， Just 放 leave 在 it. 中间。 Come on. Right. That's easy. Go on. Yes. Okay. Go on. Okay. Yes. Come on. 这个兵借机打晕，很快，然后脱离敌人的视线，给它放到楼梯这一块， Uncommon. 巡逻队就不容易发现。 Finish. 然后这三个人都先过来， Uncommon. Okay. 把右边这一块，被敌人发现了，太好了，扔石块给它引诱过来， That's not human. 打3下，敌人就会发现，就跑到我们扔石块的地方，所以要控制好这个时间。 Yes. Come on. Okay. 带着俘虏一块到房子里头，这个还是很有用的。贝雷帽先藏起来，狙击首先扔石块，把这两个大头兵给吸引过来，然后贝雷帽从后方解决掉。 Okay. Yes. Come on. Okay. Consider it done. Come on. 这个也是很有意思。这个机枪手这么近，居然发现不了， Come on. 所以很安全。 Consider it done. Done. Come in. Come in. Yes, sir. Okay, sir. That's easy. Okay. Uncommon. 好，现在其实就可以把这个油桶给推过去。注意屋顶这个敌人也是可以发现的，不要离得太近啊。 Consider it done. Okay. Yes, sir. 这个油桶要顶着墙角， Okay, sir. I'll be right over. 不要离飞机太远，要不然炸不 Yes, 掉。 sir. Fine, sir. All right. Going. Coming. All right. Done. I'll be there in a moment. Going. Yes. Okay. Okay. Affirmative, sir. Yes, sir. Yes, sir. Yes, sir. 你看巡逻队挺狡猾的，发现我们的脚印，转了几圈， Yes, sir. Yes, sir. 几个人都出来。好， Okay. Consider it done. Yes. Come on. That's easy. Just leave it to me. Yes. 对，这个油桶是要顶着墙，这一块刚才那个位置不好。 Okay. All right. Done. Go on. Come on. All right. Go on. Yes. Okay. I'll be right over. Yes, sir. Finished. Erledigt. Yes, sir. I'll be right over. Yes, sir. Yes, sir. Okay. Yes, sir. Fine, sir. All right. Okay, sir. I'll be there in a moment. 工兵也把炸弹也放了近一点，离得太远了，炸不掉飞机就麻烦了。 Okay, sir. Fine, sir. Coming. Understood, sir. All right. I'll be there. 然后顺序就是贝雷帽、狙击手， Finished. Come on over. 还有俘虏一块，飞行员一块先上飞机，工兵站在外面先起爆。 Okay. 记住要连续按4下 A， Going. 上飞机走人。好了，5颗星。